If I fall down there, you can't get me. 我们现在去狗牙山。狗牙山是一个北京徒步圈里边比较经典的一个路线，它叫狗牙山，因为它这种山的起伏还有形状特别像狗牙一样，就是犬牙交错。我从来没去过啊，我只是听说。所以今天我们一探究竟。我跟白若阳，然后还有我们的朋友谭冉啊，谭冉是单身，现在征召一下男朋友，大家可以踊跃报名。我们现在正在进入狗牙山这个徒步路线，但是刚开始就遇到了点小困难。Yeah, pretty sure. If it goes straight up to the ridge, it's the trail. Just go. I'm just vlogging. 按理来说，这个应该把我们带到山脊上，然后我们会沿着山脊走一段时间。More like half an hour, would you say? Oh my god. 我觉得我们已经走了半小时了，然后我们看到那个山顶，然后我看那个美女。啊，还有美女。继续加油，应该还有15分钟能到山顶。Whoa, whoa. There she goes. Careful. This spot sucks. 已经看到这个山脊旁边的那些群山了。We're on the cliff. Hold on to the rocks, don't slip. Don't slip. And don't drop anything at this moment.啊，刚才我们已经到了山脊了，现在从山脊就下到了这种林荫小道里，不知道这个要去哪儿，也许是到另外一个山脊上，走一走就知道了。过了那个林间小路，又到了一个比较开阔的地方，应该是又到另外一个山脊。我们要下坡了，这是下坡的路。
OK， 这一道上有特别多这种白花。因为我们来的比较晚，所以我们提前找了一个近道下山了。但是现在这个下山的道可能一个冬天没人走了，所以说大自然基本上已经把这个小道给侵蚀，完全的回归自然了。先吃点零食，这是我女朋友拿那蛋白粉和燕麦做的能量球，有花生酱，还有椰子，还有蜂蜜，还有没有巧克力的蛋白粉。我们刚才就在这个山脊上啊，希望是有一个公交车站吧，这样的话我们能快一点到我的车上，然后我带了野营野炊的东西，到时候赶紧做点饭。Hello 哈，现在我们坐个顺风车，是一个正在运奥托马冷柜的一个货车。好心的师傅，年轻的小伙同意把我们拉下去。好，现在我们到了一个比较颠簸的路段。然后现在天还没有全黑，所以我们能尽快找一个方便露营的地方。我们回来了，现在去做饭。对，先找一个可以露营的地方做饭。10分钟到露营地。我们到了准备露营的地方，有一个可以付钱露营的一个营地，但是因为水大把路都淹了，过不去了，关门了，所以我们现在自己找了一个地方，就是这样，在这个峡谷旁边，之前应该是一个停车场。Major fail。看天气预报说半夜下雨，然后明天会是晴天，或者说只是阴天没有下雨。但是现在又重新查一下天气预报，今天要下一晚上雨，然后明天上午也要下雨。有一些爬野山的道会非常滑，所以说只能作罢。我们都做完饭了，帐篷都搭好了，但是这个天气情况明天也没法爬山，咱们改天再回来。